最近，一位日本网友分享了一段有趣的河豚喂食影片。饲主首先吸引了河豚的注意，然后将虾仁扔进水中，结果虾仁还没接触到河豚就瞬间消失了。这惊人的速度让网友们以为自己看到了魔术，远比想象中更快。这位网友在 Twitter 上分享了一段河豚喂食的影片，从画面中可以看到饲主用工具夹住虾仁，先在鱼缸外晃动，以确保河豚看到食物。几秒钟后，原 PO 将虾仁放入水中，本以为它会一直沉到鱼缸底部，但出乎意料的在半途突然消失，让所有网友感到困惑。这种夸张的速度甚至让原 PO 也惊叹不已，称其为瞬间消失的虾仁。原来虾仁并不是凭空消失，而是在距离河豚几公分的时候就瞬间被吸入河豚口中，速度之快让人来不及反应，甚至连残影都看不到。这段暴风吸入的影片在网络上引发了讨论，至今已经累积了超过700万次观看。评论中有人表示，以前以为河豚是用力啃的，和吸尘器差不多，完全看不到吃掉的瞬间。